好，来，我来哈，咱只绑落来哦，这这里哦，哦，大家绑，来来，对，方向对啊，哦，什么啊？然后爱上个边啊吼，我这喊唔着吼，这唔是开玩笑，吼，来，好来剁掉吼，后边吼 SOP 嘛，绑啱收起来吼，咱这剁掉来处理吼，这里吼，来。哦，要做些设理啊吼，然后这摆吼，整个在陡坡吼，这上少哦45度，45度陡坡，哦，行路就足危险的啊，吼，来，剁掉吼，过来，好。你那很干活没有，直接下去，那个下去过去那对面，来，好，来吼。来赶快吼 ，SOP 吼，忙啊吼，收起来，你看，那边过那边站，来拔掉来，好来，好，加吼，收起来吼，伊忙啊嘛个 QQ 的吼 ，SOP 吼，忙啊 QQ 起来吼，来吼，哇，这边头处理好啊吼，咱过来那边吼，来拿收挂掉，嘿，遐挂掉，迄个嘿，缠到了嘿。好，往那边收哦，咱哦 SOP 吼，咱把所有网啊吼，要处理好清气吼，赶快袂使对吼任何迄个鸟类吼、鸟虫类吼造成危害，这里哦，来，这里吼安全哦，你看兄弟啊吼，我小可差时仔练落，好加载哦，我爬起来，好，足危险的吼，这里哦，这一个大坑，因为咱即摆是陡坡有无？你看。安尼有无？阮即摆是陡坡哦，这是下骹有无？这是一个坎这无拄好就出来啊！我加载吼，大家注意安全哦。来，往迄边过吼，即摆暂时莫落，危险吼，我先好啊行过吼。啊，来吼，咱就来绑落来哦，来绑落来来，哇，绑个呀，好绑来，绑来，好，那边。好，往下拉，小心哦！拉，拉黑色那一条，拉黑绳子，不是拉网子，因为偶收啊，嘿，对，拉黑绳子，对，啊，要用力来卡住了，网子卡住，网啊卡掉哎，来，那卡住了要拉下，小心哦，拉下来人要注意哦。安全咯，月叮当呗。好啦，它是白色的线卡住了啦，网子的主线，嘿，要硬拉，嘿。好，硬拉下来，来，好，对。好，网子是拉下来的，好，现在竹竿，对，竹竿拉下来 ，Q 落来，好，来，整个卡住了哈，OK，好，拉断没关系，把它拉下来哈，对，拉下来，好，来割掉。这里哦，好。我拉黑色的啦，黑色那一条啦。黑色那一条往下拉，对，头往下拉看看。拉下来，就拉黑绳子，对，刚刚就拉黑绳子，不要拉网子就好了，你们就网子一起拉就拉不动，没关系。OK 下来，哎呦，这里 ，OK，安全哦。来，剁掉，断了哈，网子哈，好，把绳子拉下来哈，来 SOP 哈，拉下来。